原在中国大陆政府部门工作的王先生表示，他是父母超生的小孩，从小就受中共迫害，因此对中共没有任何好感。后来他因为就业因素，在家人的劝说下加入了共产党，并从工作单位的党员学习活动中了解到中共的虚伪和腐败。我只是在他那个什么会议室内随便就点个名，然后就走人了。然后学习里面的课堂每个人懒懒散散的，然后人也没几个，就这个党我入来干嘛？所以后来就第二年嘛，然后我就辞职就离开这个单位。然后当时就离开了以后呢，这个单位的同事还打电话跟我说，哎，你这个党费还要交。然后我说啊，还要交党费吗？那这样子我申请退党嘛。然后后来就这样子写了一份退党申请，然后所以我就申请退党了，就这样子，然后就之后再也没找我了。他坦言，他的家族四代被中共迫害，因此他相当反对共产党。他在2019年第一次翻墙看国际新闻时，他就在大纪元网站实名声明退出共产党、共青团和少先队组织。中国共产党它不是一个合法合理的组织，中国共产党是一个恶魔，它是现在世界上的新冠病毒，所以我早我就退出中国共产党。我现在希望目前还是中国共产党党员的人，你们认清现在的时事，你们看清楚这个共产党的真面目，你们赶紧从这个组织里面脱离出来，否则这个巨大的黑洞漩涡将会把你们全部都给卷进去。为此他呼吁中国民众赶紧觉醒，远离中共。根据大纪元网站，截止周四当天，退出中共党团队的总人数已经达到3.8879万706人。新唐人记者杨洋，洛杉矶采访报道。